中国鬼实录之鬼家具。你们先歇着，我去找木匠。那时爸爸在县城里当供销社的经理，通过关系买回来许多东北的油松木材。那个年代在这里，这可是有钱也买不到的好东西。季师傅在家吗？爸爸指挥人一边卸木料，一边跑到村里的木匠季师傅家。季师傅，给我们家打一堂好家具，是爸爸在结婚时就答应妈妈的。但是西北缺木材，一直没能做到。这次爸爸当然很兴奋了。我来送材料打家具啊。可是爸爸兴冲冲地跑到季师傅家，却扑了个空。季师傅的木匠铺空荡荡的，根本就没有人。爸爸进木匠铺还有一间后屋，门上挂着一个厚厚的门帘隔着，就想先看门帘去找人。季师傅，你在这里啊？可没想到，这时候季师傅听见声音，这一掀帘子，探出头便迎了出来。你来了，都想打什么东西啊？季师傅当即保证，一定用这些好木料给爸爸打成最好的家具。谢谢机票。走，我们到外面去聊。正当爸爸想去后屋跟他定下工期和价钱等问题时，却被季师傅拦住了。哎呀，这可真是好东西啊，不错吧？爸爸让人把木料抬进了铺子，这季师傅一看到那些原木，眼睛立马就亮了起来。这可是我托人从东北那边买的，这光运费就花了不少的钱。一边双手抚摸着木头，一边赞叹着木材的质量。这多少年没见过这么好的材料了。两个人只好在外面把工钱和工期还有样式等事情都定好了。放心吧，我一定给好好弄。当爸爸离开木匠铺时，总觉得季师傅那天有些怪怪的，那些木料就临在那里。爸爸几次想去看看进度，也都被季师傅以各种的理由给拦住了。直到1个月以后，那些家具才打好送到了家里。咋样，这不错吧？说实话，你继父的手艺还真是不错，这样式和做工都十分的精致。真的好漂亮啊！妈妈左看右看都十分满意，爸爸也因为终于满足妈妈的心愿而感到自豪。可没想到，就在家具摆放好的第一天晚上，却发生了十分奇怪的事儿。大概是晚上12点左右时，妈妈起床去上厕所。可刚出去没多久，正在熟睡的爸爸就被妈妈的一声尖叫给惊醒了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爸爸以为妈妈遇到什么危险，马上从床上爬起来跑到堂屋，却看到家里的刚做的家具全都翻倒在了屋里的一角。爸爸妈妈想当然的以为是家里进了小偷，在翻找东西。可爸爸却看到大门被油里面插得死死的，根本就进不来人，而且之前也没有听到什么声音。没事的，你放心吧。虽然觉得奇怪，但是家里毕竟没有丢什么东西，也没有发现什么其他可疑的地方。早点睡吧。也只好再把家具重新摆放整齐，继续睡觉了。可接下来的第2天晚上，这屋里呢，又开始出现了很奇怪的声音。那声音像是桌子脚在摩擦地板的声音，很惊喜，在寂静的夜里十分刺耳。你小心点啊！爸爸妈妈都感觉到了不对的地方，分析着一定是有小偷进来挪动家具翻找东西。爸爸拿起卧室一根用来顶门的木棍，就悄悄地向堂屋走去。那时我们家的堂屋与卧室之间只有一道帘子，爸爸小心掀起来。本以为一定会看到小偷在堂屋里，爸爸好出去打他一顿的。这也没有人啊，会不会是闹鬼啊？别瞎说。却没想到屋里空空的，根本就没有人。但是爸爸妈妈却发现，那声音的确是家具发出来的，因为每间家具
都有被挪动的痕迹。连着2天诡异的现象发生，很快我们家的家具自己会动的消息就传遍了全村。哎呀，这不出了鬼了，这家具还能自己动呢，这谁说不是呢？很多邻居和村民听说了以后，都到我们家来看那些新打的家具，可是都没有看出有什么问题。后来村里的一个我叫四伯的老人拿起一件家具端详了半天，却看出了问题所在。这家具不对啊！他看出那些家具都是拼接过的，外面用的新木料，而里面的好多都是用的旧木头，这材料也不是一个品种。这些家具是好几种材料拼接过的。他分析，这个问题肯定是出在木匠季师傅那里，他一定是偷梁换柱，调换了好材料。哎，你看这几个地方，这个木匠这不厚道啊！经过四伯的几处指点，爸爸终于也看出了不对的地方。这个坏蛋，肯不找他算账！这一下呢，可把爸爸气坏了。没想到这个看上去老实的木匠这么的可恶。爸爸想起那个锯木匠看到木料时那贪婪的眼神，一下子就明白了一切，马上就跑到季师傅的木匠铺去找他算账。姓季的，你给我出来！赶到木匠铺时，远远的就看到大门敞开着，可却没有看到人。你快出来，咱俩今天没完！爸爸一边喊着，一边进了屋子，还是没有看到季师傅的人影。姓季的，你快滚出来！爸爸以为跟上次一样，木匠正在里屋干活呢，便跑过去，一把掀开了门帘。却没想到看到那样的一幕。木匠铺的里屋横七竖八摆放了许多老旧的棺材，显然是从坟地里挖出来的。后来那个跑到邻村的季师傅被人找到了，他承认了，用了很多别人卖给他的老棺材做材料，打成家具卖给了大家。由于好多人都从季师傅的木匠铺里买过家具，这事啊，当时在村里的都搞得人心惶惶，所有人都在找季师傅要说法。后来也不知道他跑去了哪里。我那时也没有女朋友，心思都放在生意上，总是别的小店都关门了，我还在坚持。因为每天最后一笼都会有些剩余，而一些晚归的人来店里买几个包子当晚饭，我也就能少浪费一点。我记得大概是在9月份的一天晚上11点多，这抽屉里还剩下7、8个包子，我想等等看能不能来人全卖完。可这时我似乎听到放笼屉的地方有悉悉索索的声音，我用眼角的余光看到有一个老太太好像在偷包子。可当我转过头之后，只见一个黑影一闪而过，却并没有发现什么人。本来我以为自己眼花了，可当我看下笼屉时，发现包子的确少了好几个，这说明我没有看错，真的有人从后门偷偷溜进来，把包子给偷走了。一定是我刚刚看到的那个老太太。我当时心里就有些上火。说实话，每天我一个人做几百个包子，还要收钱打包，的确很累。况且想要吃几个包子，就算是没有钱跟我来要，我也会给的，毕竟是个老人家。想着我就从后门追了出去，隐约看到一个老太太走在前面的胡同里。那老太太走了一会儿，这突然一转身，就拐进前面的一条小胡同。见那老太太进了那条胡同，我的心一下子就放下了，因为我知道她跑不了。虽然我在这里开店才短短几个月，但是那条胡同我是最熟悉的，每天我都会去那里倒垃圾，而那里是一个死胡同，没有任何出路。可当走进胡同口时，我却犹豫了，那显然是一个老人，应该是听见我在后面追他，一时紧张才钻进这个死胡同的。
她现在一定很紧张，而我也并不想让老太太觉得丢人尴尬，心想着不就是几个包子吗？就当是送给老人吃吧，所以就想着算了，转身要离开。你们快来吃吧，是不是饿坏了？可就在这时，我却突然听见那条死胡同里传来说话的声音。哎呀，慢点吃，别噎到了。听声音正是一个老太太，好像正在把我从店里偷来的包子给别人吃。奶奶，你也吃啊！听到对话，我有改变的主意。这老太太竟然拿从我那里偷来的东西送给别人。你们吃吧，奶奶不饿。我从胡同口偷偷地向里面看去，可是那个死胡同里面非常的黑，我什么也看不清楚。可越是看不见，我就越是觉得好奇，这到底是一些什么人在吃我的包子呢？奶奶，这包子可真香啊！说句实话，我本没有太多文化，很小的时候就出来打工了。我始终认为这个社会只要肯吃苦，一定都能过上好日子。好吃啊，就多吃点吧。我听到声音，似乎有2个孩子，就用手摸着墙往里面走去，想去告诉那些孩子要努力，不要总是靠着老人。可是当我靠近了以后，我发现我错了。我看见3个黑影正蹲在胡同最里面的墙角低头吃着包子，而那2个孩子虽然声音低沉，但看样子只有4、5岁的样子。3个人不知道是没有听见我进来，还是不打算理我，自顾自地蹲在那里吃着，也不抬头看我。其实我当时心里并没有生气，这毕竟一个老人领着2个孩子，我又能说什么？但还是装出了气愤的表情。大娘，你以后可不要再偷我的包子了，想吃你就……我只是想严肃地告诉那个老太太，没钱想吃包子可以跟我说，我一定是会给的。用这种偷的方式对教育2个孩子并没有好处。可正当我一边说话一边往前走时，脚下突然踢到一个空的易拉罐，发出极大的声音。这突如其来的声音把我自己也吓了一跳，一是这声音在这十分安静的环境里显得很刺耳，二来我也担心我这样一喊，加上这么大的声音会吓坏那个老人和孩子。我慌忙抬头朝那个墙角看去，却发现那3个人的黑影已经不见了。这是一个死胡同，没有任何的出路，这3个人怎么会凭空消失了呢？难道……那时我开始意识到，刚才看到的3个人也许并不是人。我从地上捡起刚才他们正在吃的包子，发现那些包子完好无损，并没有被咬过的痕迹。看来那3个真的是鬼。我突然想起家里老人常说，被鬼吃过的东西会没有味道，因为似乎只能吃到食物的味道。我就捡起一个包子放在鼻子上闻了闻，那些包子确实没有任何的香味。后来我把这些事跟几个老主顾说起来，他们倒是给了我一些信息。他们说在这附近曾经住了一个孤寡老太太，每天靠着政府的低保过日子。其实那些钱虽然不多，但足够老太太一个人生活了。可是老太太还是每天都会出来拾荒。刚开始周围人都背地里说老太太财迷，没儿没女的，攒下钱干嘛呀？可直到老太太死在路上以后，这大家才发现她收养了好几个孤儿和弃婴，为了给孩子治病和吃饭，她花了10几万，那都是一点点从垃圾箱里捡来的。老太太出殡那天，很多人都哭了。
听到这件事之后，我养成一个习惯，就是把每天剩下的包子放到那个死胡同里。我知道，那善良的老人也许有在帮助一些孩子的孤魂野鬼，只要他们喜欢吃，我就一直给他们。